男人戴上镜子，趁女人熟睡后直接掀开床单，然后一步步的慢慢爬到女人身上，直到女孩醒来后睁开眼一看。女人看到镜子前的自己变漂亮了，她很满意。可就在两人即将准备翻云覆雨之时，电话突然响起，难受。只见男人拿起电话，边接边走出房间，女人嘴角边荡漾出一丝满意的笑容，然后就冲了你笑了笑。最后我也实在绷不住了。可就在女人起来时，突然身后出现一个小男孩，她被吓了一跳。只见男孩诚恳地将手中的布娃娃递给自己，女人这才放下了戒备。可当她正想接过男孩手中的布娃娃时，突然那个男的又回来了，她赶紧用左手指向男孩，可是男孩已经消失不见了。顿时她脸上又开始严肃起来，她赶紧上前查看，只见男人左手拿起一把老虎钳，原来是修指甲的时间又到了。不对，是吧？男人用力一扯，随后又将女人的腿掰开，再从裙子底下抽出来一个盒子。女人一脸好奇，打开一看，原来是一双红色的高跟鞋。男人给女人穿好鞋后，慢慢将女人扶起来，随后两人走进另一个房间，这里有蔚蓝色的天空，还有摄影师给他们拍照，女人因此感到十分幸福。直到灯光一闪，这才看清楚摄影师是刚刚那个小男孩。小男孩递过手中的照片，女人似乎又想到了什么，回头一看，又见男人忙着打电话去了。突然小男孩又消失不见了。这时男人又捡起他手中的那把老虎钳，还没等女人同意，夹住指甲后又用力往外拉，钻心的疼让女人始终就是哭不出来。瞬间女孩又多了一副红色手套，往后的日子里女人十分开心。每当男人拿起电话，小男孩都会出现，可当男人再次回来时，那个小男孩总会瞬间消失。就这样，女人失去身上某一样东西都会得到一件礼物。抠下眼珠子，换上假眼，剪掉舌头，换上口红。可即便如此，女人还是不后悔，直到把男人脸上的镜子摘下后，这才发现原来自己丑得跟个鬼一样。惊